更新的那个有关在大联盟的工作职与推动的职务，孙子兵法有道天地将，道摆在第一位，就是说领袖要人民摆在第一位，心中也有比较有，这是我的看法，好不好？谢谢各位。会觉得他们两个人，因为基金有希望用在哪一些方面吗？基金，大家不好意思啊，今天我们还有一个